先量一下给他看一下，吓坏了刘浩。要了吗？来，来，观众朋友对不起，我要来了，预备起。哇，哎，还能过呢。看他表演好不好？因为我不知道这样算 beatbox， 就是有旋律加节奏而已。你 OK 啊 ？OK 啊 ？OK 啊？当当当，没关系，我可以帮你。帮我加一下，我们在这边啊 ，Don't worry 啊 ，Don't worry， be happy 啊。方炯斌带来的才艺表演，来，带气。啊，凤阳花鼓。它只能意会而不能言传，就是 有旋律加节奏不算吗？我来看到又更稳了，好吧？这季家松先生，恭喜了，登上卫冕者宝座。好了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！天狼星口琴乐团要表演了。我听说他们这个才是专业的哈，是专业的。你突然间在他们面前吹这个，真是的啊！关老爷面前卖金门菜糕啊！啊，他看到专业的之后，他等一下也可以跟专业的一起再表演一次。我可以跟他们一起。对，先观摩一下，好不好？来来，好。这是中国广播电台，这是中国广播电台为你播送的是农渔业新闻。世界名曲弄起来，弄起来，五千块。除了冠军以外，他们是第一名了、啊，因为他们就是亚军。真的正点呢？是的，四位老师好。这首这个，哎，来往前一步，不要客气啊。这个曲子叫什么？威廉。五千块。弄起来，弄起来，五千块，弄起来，弄起来，五千块，没得白千块。我今天这吹得真是很棒，好棒！刚佩成问了几个纯问题，但是还是跟他们问一下。他说：“哥哥要练口琴的都舌头跟嘴巴会破掉吗？”然后他们我还看过他们吹高音，就是主旋律那个，嗯，因为他啪左右左右来回很快，对对对，他摩擦出火来，真的假的？然后这火慢慢在烧，哇，厉害！本来是只有一首了，我就再来一首，好吧？加上方炯斌的话，那画面尽量不要拍到他。赞哦！差很多啊，怎么样？来来，凤阳花鼓来喽！
餐。哇 ，Orchestra。谢谢方总您，你这个才华真的不错。我跟你讲，而且听他吹口琴啊，一听再听，百听不腻，好吧？来，你先休息一下，我先让你试着吹一首。不是啊，因为 我想来一首他们得奖的时候比赛赢的那一首，还记得吗？我们带来这里曲子里面最精华一段，这样好不好？吓了一跳，我以为我们带来一段相声，好了，直接来，直接来，来来来来来，副歌。表演，哎，是真的吗？来，欢迎季家松的表演。来 ，Welcome to 季家松一人乐队，不用乐器 ，Check this out。Remix。1, 2, 3, 4。Remix.